对于慢性咳嗽的治疗的话，中医的治疗方法也是比较多样的我们可以内治和外治相结合内治的话，我们就是口服中药或者中成药；外治的话，比如我们的一些穴位贴敷呀我们的小儿推拿呀，还有拔罐呀、艾灸呀等等我们都可以治疗小儿慢性咳嗽。所以对于小儿慢性咳嗽的治疗的话，中医的方法还是比较多样的。这个要根据孩子，也是要根据孩子一个临床表现根据他的一个临床表现的一个不同，他的症型的不同，我们选择他也是合适的一个治疗方法到底是穴位贴敷还是吃中汤药。另外一个就是吃中汤药和穴位贴敷配合起来，疗效可能更好但是在临床中有许多孩子都吃不下去中药我们也可以选择其他的贴敷和推拿的一些治疗方法。但是要看孩子病情的一个轻重推拿的话可以说是不是说是孩子就是咳嗽的一个主要的一个适应症，但是对于慢性咳嗽的孩子，我们可以选择推拿的治疗因为慢性咳嗽的孩子大多都是肺脾功能的不足所以我们可以用一些健脾补气的一些方法，包括推拿手法，包括我们药物的一个治疗疗效还是挺好的。